朋友打呼，记得帮他听一听哦。电钻式这种睡得挺香的，没事。牛叫式这种有点吵，可能是累到了。正唇式这种也安全。卡痰式这种不好听，不过也没事。断气式这种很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需要尽早就医，进行专业的评估与治疗哦。